我们家挺热的。我这个人就这脾气，真的。我说第一次的话，你听着，你不听无所谓，你不听第二次我也忍了。但是你接连3、4的你这样子对我，我他妈是柿子捏的，我他妈就没脾气了啊！你想怎么着就怎么着，还他妈啥事儿都有你了都啊！我又不是吧？我又不是非你不着了。离开谁不能活呀？离开谁不能活？我就这脾气，我他妈哪天火起来，我上次都让别人都滚了都。送他6个字。哦，对，6个字。真的，这些人别再一而再再而三的触犯我的底线，知道吗？特别能触犯我的底线，我很恼火。我本来这2天我都身体不舒服，我都真的挺火大的都。不，你不知道我脾气。有时候别人在我这儿真的第1集就死了，不知道怎么死的，我就会永远不会这样去看他的，真的。别把我逼在那个地步上，真的。是不是这样？在我心里呢。对，你爱我吗？你爱我你就给我怼个穿云箭呗，我跟你相亲吧。我没死，我今天是第2天，不是，就是现实生活中的一些人，他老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去触犯你的底线，你知不知道？那样我就会让他滚，真的。我刚让一个人滚完，然后又有不知趣的人来了，我真的还会让他滚的。我这个人特别绝情。对，那你把你心给我刷上来吧。再让未来的那个人姗姗来迟。收到了，好给力。多少次才对的时间总是在现实生活中，我认为我不差。真的，在现实生活中，我认为我不差，我各种条件啥我都不差。给我东西的，给我就是不管是物质类的还是什么金钱类的，给我的人挺多的，都是看我自己收不收。我能让他在我这儿兴风作浪，我跟你说吧，我是在给他那个希望啥的。真的，哪天把我逼到一定那个极限了，我就真他妈让拱吧。不是说每次我要伤大家的心，你知道吗？是他们太伤我了，一而再再而三的，在我这儿真的把我当他妈什么了？多少次的期望，最后换来失望的结局，让我懂得什么叫珍惜。晚点遇见你都没关系，但愿余生剩下都是你，将你放入我心里最重要的位置。晚点遇见你都没关系，我愿化作余下的运气，只想说。对，我讨厌对我耍心机的人，是吧？我也讨厌那种说话不算数的人。
我更讨厌那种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，哦那样子。去吧，去吧，我播一会儿下了，我也不舒服。最讨厌那种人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说话不算数，你就不要在这答应我，你就说，哎，我就真不能说，你答应了你就做到。我刚上来一会儿，你去玩吧，我再播一会儿。谢谢火焰小哥哥。哎，我这儿怎么？让我吃啊！不好意思，不爱吃甜的，你换个别的吧。我就很搞不懂一件事是什么呢？就是很好的关系，就是被他们就是活活的就逼散了，就他们来逼我的。我有那么冷血残忍吗？没有，我给他们太多机会了，是他们不珍惜，不珍惜就死吧。谢谢小哥哥，谢谢脑洞小哥哥刷的小礼物。这家伙这是啥呀？都500多个粉丝了啊，不容易。怎么涨上去的？都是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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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说你啊。当当当当。I love you。哒哒哒哒。谢谢这个，谢谢情话刷来的小礼物，谢谢大猪猪刷来的小礼物，谢谢。谢谢火焰小哥哥刷来的，这什么呀？小牛吧，这个。离屏幕远点挑行吗？
离多远啊？是不是你要让我镶在后面那个墙上面呀？是那样子跳吗？不是最好的朋友，关系要更上一层楼。不怪我无中生有，胸无都已成舟。我不会给你蒙羞，不做你的两世真友。哎呀，我他妈的这都弄的啥呀？加微信穿云箭刷一个。哎呀，眼睛痛，哎，眼珠子痛，这两天怎么了？这是？喂。先左手后右手，大家跟着感觉走，左摇摇右摇摇，摇到了音乐上高潮，衣服往上调，哎，对着镜子摇。痛就早点休息，谢谢宝宝点了，谢谢。这两天眼睛就不舒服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就感觉就这样眨眼睛都痛。谢谢大少爷关注，谢谢。我就是眨眼睛都痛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放个音乐。好希望能接受全部最美的早上，我爱的今夜也长，为了好性感！你现在都没资格跟我说话，真的。牙齿好看，我就全身就牙最黄了，你就说我牙齿好看，故意来损我。脸天天都洗。谢谢关注啊！谢谢706关注，谢谢。Number one, let's go. 哎，我这音乐怎么这么短啊？是吗？关注有多久了？关注这么久了？我每天都在热门看到他的作品，看我的，我都说了，穿云箭加微。我说你在新州哪儿？
哦，我在新州市新福区啊。谢谢西楚霸王小哥哥刷来的么么哒，爱你，谢谢。不用道歉，有道歉那2句话早已把事儿办妥了。别跟我说扯什么扯犊子，扯一些没用的，实际说话。谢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真的，我最讨厌别人来这儿给我耍嘴皮子，办点实事儿啊。怎么就这么短啊音乐？谢谢点亮，谢谢宝宝关注啊！谢谢红颜小哥哥刷来的啤酒，刷来的小礼物，谢谢。家里好多花，我妈给弄的。其实我都不喜欢这些东西，我不喜欢这些东西，花花草草的。我啥也不喜欢。像什么小动物啊，花花草草我都不喜欢，因为他们死了的话我会哭，我还得哭得老伤心了。放的什么歌啊？我都没有歌。愿你忠于自己，活得认真，笑得放肆，走也走得潇洒。对，我这人就冷血无情嘛，唉，没有感情。过去那些走过的路，丢掉的人，撕裂的往事，别回头就好。谢谢红颜小哥哥刷的小西瓜。你有这么多快币，你直接怼个穿越剑好了。晚上的话跟你聊聊人生啊。是吧？
怼个穿越键聊聊人生吧。哎，我眼睛痛，每次这个上面有一个灯，然后就晃的眼睛痛。哎呀，怎么了？这是我是不是得病了？我再聊一会儿就下播了，受不了。我想要做一个思想上的女流氓，生活上的好姑娘，外形上的柔情少女，心理上的变形金刚。我再播一会儿我就下播了，我眼睛痛，受不了了。就是两个眼珠子痛，就感觉是眼珠子痛，这上面也痛，下面也痛，然后眨眼睛的时候也痛，唉。不知道怎么了，我头也特别痛，然后就是整个人都特别烦躁，知道吗？然后整个人就特别烦躁，想发脾气。绯红的脸颊，看，如果明天再痛的很厉害的话，后天我就去医院看一下。对，我眼睛可能太大了，是不？就是聚光了，哎，就好痛啊！这眼皮都痛，整个眼睛都痛，我生怕我自己哪天瞎了，真的。最美的年华，一夜一夜。不是最好的朋友，关系。我经常玩手机，经常熬夜，可能最近的话熬夜就比较多，这段时间可能这夜是熬狠了。要更上一层楼，不怪我无中生有，胸目都已沉重。整个人太烦躁了，我都跳舞我都跳不起来了，就感觉特别烦躁。我不会给你蒙羞，不做你的两世真友，再多么够朋友，替你出风头都不够。答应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没有你给的晚安我睡不着，好想一直陪你哭陪你笑陪和你闹，就是喜欢你的不着调。答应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不要这么就转弯，快受不了。其实你我都明了，恋爱的静悄悄。我感觉我现在只是一个躯壳了，整个脑神经都没有了。甩掉所有的烦忧，挥一袖不带走。不管是任何时候，我都在你左右。我不会给你蒙羞，不做你的良心。播个准点吧，播到10点半，然后下播吧。这两天每天都下播，挺早的。是真有，再多么够朋友，替你出风头都不够。答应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没有你给的晚安我睡不
你的不着调，答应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不要这么就转弯，快我要出去按摩去，我要让那个按摩的人给我按脑子。哎呀，好疼啊都！哎呀，我都傻了都！再播16分我就那个下播了，那你到时候过来给我按呢？受不了了，不知道怎么了，一下都受不了了。谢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这两天就可能是熬夜，那段时间就是一整晚我都不睡觉，就是那样子的。白天也不睡，使劲熬成这个样子。大半夜的按摩不方便，我付费，你来吗？出去，我想洗个澡，按摩，太头痛了。你不方便，有的是小哥哥，可多了，可方便了都。你不是那随便的人。实在受不了了，我眼睛感觉是，就你眼睛痛吧，就带动的那个脑子也就感觉是不知道是怎么了，被掏空了，就心里特别烦躁。主要是今天还胃不舒服，吃啥吐啥，妈的，不知道是怎么了。这两天我身体一直是吃嘛嘛香，然后这两天就特别不舒服。其实你我都明了，别爱得静悄悄。答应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没有你给的晚安，我睡不着。好想一直陪你哭，陪你笑，陪和你闹，就是喜欢你的不着调。答应做我女。对，你没看到我就皱着一个眉吗？以前的眉是这样子的，然后现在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感觉整个脑袋都成，然后这个颈椎也成，然后我就想找个人给我按摩一下，受不了了，我真的，眼皮都成，眼皮都特别长着，我也不知道我这眼睛是不是肿了，反正就是那个眼皮也不是很痛，就是眼珠子疼，就那个里面那个珠子痛，不知道是怎么了。明天看吧，如果我明天要是还就是像这样痛的话，我后天我就去医院了。晚上睡觉玩手机玩的哦，我今天会早点休息。我今天会早点休息，后天去医院，然后也只有我一个人。我不敢告诉我爸妈，他们又担心我。哎，这一年他妈的，去年就心酸，就一个人去医院，那离得很近啊。去年就很心酸，然后一个人去医院，都感觉泪都快掉下来了。然后今年又要去，我都去医院干嘛？去医院检查一下眼睛，这两天眼珠子痛，很痛，不知道是怎么的了。那段时间我直播，可能是人多人少，我都会直播到12点，然后气氛也会搞起来。现在我真的，哎呀，这脑子里面眩晕，我没这个心思。你这好意我收下了，好意心领了，我自己一个人去吧。别爱得静悄悄，其实你咱们离300米，我陪你去。哦，有时间吧，看明天怎么样了。明天要是不痛了，我就
你看他眼角都红红的。明天要是不痛了，我就不去了。如果要是明天还很痛的话，我就躺医院了啊！你们记得拿着好吃的来看我，听见没有？我都明了，彼此才就那时候的话，我去医院都不能直播了，不能那什么了。我给你个微信吧，然后你给我刷个穿云箭，给你一个微信。是最好。头痛，受不了了。在我们这儿死了的话就会送花。我就没这个心思跳舞了，已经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下播了，我出去按摩了，好头痛啊！谁是忻州人？谁知道哪有好的按摩的地方呢？不是，就洗个澡，按摩全身，不舒服，就找点舒服的地方呗，是吧？我没让你刷，你爱刷不刷？好多人加我都是刷穿云箭加的，这是规矩。我又没逼着你加我，是吧？去洗把脸睡觉吧，是。别逼别人去刷，别逼别人去刷，是吧？穷不了我也富不了他的，不是，应该是穷不了他也富不了我的，是吧？爱刷不刷。金柳 Remix。你看他走了吧，这种人知道吗？都是一些穷逼，就不要在这儿跟他们说什么
刷不刷啊，什么什么不什么的，就是一群穷逼、屌丝。你能把他能扶个墙上吗？不能，你知道吗？这种人。金柳 Remix， 快到10点半我下播啊！你们不是新州的吗？不知道哪有好的地方吗？你是哪儿的呀？问题是，天津的。沙县还是歙县？歙县吗？大美女，三条鱼你来了。歙县是天津的吗？是属于天津的吗？有时间去那边玩吧，是吧？ I don't wanna see you anymore. 河北，这黎城，谢谢小哥哥点了，谢谢。有时间去那边玩吧，反正我这人就爱串游，是吧？没力气说话了，我都真的，我没力气说话了，我都。你们山西挺近的，有时间就去玩。哎呦，你今天第一次看我直播吧？从来不这个样子啊，这两天不知道怎么了。我这人就比较那种坚强吧，我又不服，凭什么？我又不信这个天能把我怎么样，是吧？哪天他得让我幸福。后天要不行的话，我就去。后天的话不行的话，我就去医院了，好好看一下。受不了了，我真的眼珠子痛，哪天给我整瞎了，我他妈的嫁都嫁不出去了。去医院干嘛？叫我？我瞎了，谁要我啊？谢谢巨蟹大大，谢谢，谢谢帅小礼物，谢谢。我瞎了，谁还要我？去医院干嘛？去医院看一下，这两天太不舒服了。你没看我这都气氛都搞不起来了吗？都在这儿弯腰驼背的都。你娶我啊，是吧？那太荣幸了。还有人要我，没真正到那个地步呢，没真正到那个真要是瞎了的话，断胳膊断腿的那个时候，谁要啊？谁见了都会躲远远的。谢谢7日点亮，谢谢。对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我就感觉我身体没被掏空，我的脑子被掏空了。脑子里面受不了，不知道怎么了。也有人要，女人好嫁是吗？
他把我真的把我虽然什么都看不到了，但是我一整天坐在那儿美美哒，是吧？挺好的，又不会唠叨，什么都看不见，啥事儿闲事不管，回家还有个大美女坐着等着，多好呀！这是每天我直播我都不化妆的，哪天化个妆就好了，就没了。哎呀，好头痛啊！我就想去那个洗浴中心让人给按头，哇，一下都受不了了。新洲就我们这儿新洲吧，就那个紫檀会馆会比较好一些。我下播了，我10点半了，我都下播了。好了，我不说了啊，10点半了，然后下播了。还有谢谢宝宝们支持啊，然后大家早点睡吧。大家早点多睡觉，多晚安啊。为什么我不直播？因为这2天实在是太不舒服了。拜拜，大家都早点睡啊。